我出差，顺便给小薇买份夜宵。我同学聚会，大保健。真巧。没事吧？你喝多少了？ 你又上来厕所的，你别走！我们在错误的时间遇到，情再深只是命运的玩笑。安全了。 就你这小身板，还跟他拼酒？青春是什么？青春是什么？思维有耻，形骸放浪，肉麻当勇气，范儿当勇气。<笑> 现在有两个选择，一是我送你回房间休息，二是我陪你散散步、醒醒酒。但不管你选择哪一个，都禁止大声喧哗，影响左邻右舍和二草草的。散步，来，青春，<笑>走。 知道了，什么叫时过境迁？你有了他，我有了孩子。<笑>
同学会，那个一个个都五迷三道，找不着北。不是真的就好，吓死我了。对，别说出去。